我有点做海鲜了，葱姜蒜爆香，老规矩，炸大锅好吃。爽！我操，龙虾！哎呀，满满的一小锅呀！加点好东西。冒海螺，加点料酒去腥。老抽上上色，酱油。翻炒，看到看这里了，给个双击啊！一会开吃，最后再加点醋，加点醋好吃，给个双击老铁，谢谢了。这一锅熟了啊，吃个小八爪，我敢保证它有大米，你信不？看到没有？相信我的没错啊！满满大米，哇，有沫，也有活。给个双击，老铁！一口蒙个子弹头，如果能蒙下来，老铁给我来个双击 ，OK。好热。哎呀，这个1斤4两啊，不到1斤半，来一个一阳指。我操！被弄噎了啊！把这噎了。黄段。黄段里面，算了，不要了，给个双击啊！我想吃虎掌呢，好苦哎！这个龙虾好不好吃，我也不敢说，俺也不敢问，吃就行了。哇，哎，还有活嘞，还有活嘞，哎，活，哎，大肉，哎，大肉，大肉，好吃，有活，给双击，谢谢了，太香。